路加福音第二章第十五节，在耶路撒冷有一个人名叫西面，这人又公义又虔诚，素常盼望以色列的安慰者来到，又有圣灵在他身上。在今次我们再研究一个很重要的题目，就是关于圣灵在一个人身上的时候会有的现象。我相信这一点就真的更加历代历世以来很多人都没有留意。其实这个也是为什么这一节经文会存在的原因，就是呢，原来圣灵在那个人身上的话，那这个人是一定不会错失神在那个时代所做的活剧的。我们有没有留意在路加福音第二章由第二十五节开始讲这里二十五节到三十五节就讲西面，三十六节开始就讲女先知阿拿。你发觉这些全部有圣灵去在他身上的人呢，其实他有一个很独特的现象的，就是原来圣灵越大大的临到那个人身上，就好像大卫那样。大卫有没有错失了神那个时代的计划呢？没有。扫罗开头明明都在神的时代计划当中，但是当神的灵离开他之后呢，扫罗有没有错失了神那个时代计划？当然有啦。所以原来我们看见一样东西，另外一样可以说圣灵临到的一个最大的恩典，就是什么呢？就是带领我们去到神那个时代的计划的核心中间。那当然在这一点我自己也是一个过来人，是吧？而所以变成在这一点当中，我特别是最欣赏就是这段经文所给到我的一个教导。因为为什么呢？因为你会看到圣灵去很清楚呢，直情是启示到呢，西面是完全不会错失神在那个时代做的事的。因为为什么呢？因为第二十六节就这么说，他得了什么的启示啊？他得了圣灵的启示，知道自己未死以前必看见主所立的基督嘛。然后跟着呢，第二十七节发生了什么事啊？他受了什么的感动啊？他受了圣灵的感动，进入圣殿，正遇见耶稣的父母抱着孩子进来，要照律法的规矩办理嘛。你见不见啊？这一段经文给我们看到另一样很紧要，亦是可以说圣灵在我们的生命当中能够达到最崇高的带领呢，就是让我们不会错失神在那个时代当中所做的计划，亦甚至让我们在那个时代核心当中的最最正宗。就好像我们见拉线，你有没有留意每一次拉线，在我们所讲的拉线里面，每一次都是神时代正正中间的他的计划和他的活剧。这个就是为什么当拉线来到我们的时候是竟然是四七九四呢？这个告诉我们听什么？这个告诉我们听，在圣灵的带领底下，我连一日都没有偏差呢，正正是参与了神在现在末后这个时代计划。你知不知道？所以你知不知道这个是一个几荣幸的事？而事实上在圣经里面给我们看见这个这样的例子，亦是我们应该期望的，亦是我们应该去参与的，亦是我们应该看为一种荣幸的，能够今日我们 在石安教会当中 OK。 因为为什么？因为 我虽然是你们的牧师，但是 我自己都看我在这个石安教会当中，我自己都是其中一个平信徒，在神的带领底下，我们一起步入这个的计划当中。弟兄姊妹，我以一个呢在石安教会的平信徒或者你们的领袖身份，不是以牧师身份跟你讲，我想给你知道呢，我们当中每一个人都是神这个计划的一部分。如果你要从这节圣经当中学一个的可以说教训的话呢，我希望给你知道，就是在当时神是未建立教会的时候，神的圣灵是带领个人去完成这个使命的。但是问题，我想你知道呢，在我们现在圣灵是临到教会的时候呢，神是带领整间教会去完成这个使命和托付。所以你会看到我们所讲的很多现在在历史上神所复还的呢，是讲关于浸信会，是讲关于什么信业会，是讲什么循道卫理公会，是讲灵恩教会，我们讲的敬拜赞美的教会，你见不见呢？已经不是一个人的西面，不是一个人的这个女先知阿拿，她不是说那
个别噶啦，唔系讲紧个体噶啦，系讲紧群体嘅弟兄姊妹。所以我想你知道咧，有一个好重要、非常之重要嘅概念。第一个就系要知道，就系我哋系以一个群体走入神呢个时代教育当中啦。你或者会看啊，又话系好重要，但我亦看你哋好重要。喺过去呢28年当中啊，神系每一日都感动我上台咧，系要去服侍你哋。呢个就系我个方向。OK， 亦要去保护你哋，因为我想你知道，有好多走咗嘅禽兽咧，系觉得你哋系冇用嘅，佢要践踏你哋，佢要毁灭你哋，最好呢间教会四散。但在我来讲，我想你知道，你就是我回到来这个香港侍奉的目的。OK， 我要保护就是你们这些羊群。但是其实圣经都讲的，当将来会有一班的狼，他不会爱惜羊群，会走入来去毁灭的嘛。因为为什么？因为那些狼是被撒旦去带领的嘛。弟兄姊妹，你会看到历史上为什么撒旦是这么憎恨教会，一定要制造这些纷争结党呢？点解圣经里面讲话神最恨嘅其中一个就喺弟兄中散布纷争咧？点解咧？点解又有一班人唔信嘅咧？因为我想你知道，俾撒旦去带领人，佢根本理得呢啲圣经啊！佢最中意嘅就系乜嘢啊？佢最中意就系制造破坏同埋毁灭。因为点解啊？因为撒旦会使到每一个跌倒嘅人会失常性底下咧，去做神最憎恨嘅一样嘢啊嘛！但是我想你知道，在我自己回来的时候，神所给我知道一样东西，不是说日华是最重要，是最重要。我的存在的目的，我生存的目的，就算一个牧羊人甚至愿意为羊舍命，原因就是这个牧羊人的呼召呢，就是怎样去服侍这间教会，去保护这间教会。这个就是我这么多年当中所做的工作。所以你千万不要轻看，就是你是一个平信徒。我想你知道一个事实，而我亦可以再次重申呢个事实咧嘅呢个领域俾你知道。喺我开始翻到嚟香港嘅时候，虽然嗰阵时教会系7人，7个人开始啫，但系每一次讲到神都同我讲，又话你将来系会对住成千以上嘅人去讲道嘅，所以你我要你而家咧，就算讲个会篇道，甚至有阵时，甚至落雨啊、剩啊，或者系打风啊，有阵时直情少过7个人嘅。OK。但是每一次呢，我都会总之有一个人坐喺度，我都会讲到㗎喇。OK？ 而但是问题我讲嘅时候，我直成係当足对住成千人去讲嘅。好啦，喺当时神咁同我讲，而家事实上你会睇到我会篇讲到其实係对超过1000人去讲嘅，係咪先？但顶姊妹，我亦可以讲俾你听另一样好重要嘅嘢。就係当我开始去预备2012信息嘅时候呢，其实我哋慢慢就开始建立2012小组啦，係咪？但是神话俾我听咧，将来咧去建立呢个小组咧，系一齐将呢个信仰啊，将呢一个嘅神所俾我哋最尾嘅呢个真理咧，去传扬出去嘅咧。嗰、那个小组咧系过千人嘅，咁即系换句话讲，你哋都有份嘅。路加福音2:25。在耶路撒冷有一个人名叫西面，这人又公义又虔诚，素常盼望以色列的安慰者来到，又有圣灵在他身上。接往大祈祷，时空中神更呼吸我，及栽种于我心中，曾也想不求这触碰，随年月一夜一宵，我转世命重生中，越过了世间悸动，神呼声心里热红，承接这最终一口往前冲，成全时代见证被神用，同行潮标杆迈进，跌下挂虑全力奔跑，一起挽手结伴齐奋进，
坚守使命不放松，同行迈进，我愿竭力齐实践天国的梦。时代计划里趁着若悸动，深知这荣耀极重，同行朝标杆迈进，别怕挂虑，全力奔跑，一起挽手结伴齐奋进，坚守使命不放松，同行迈进，我愿竭力齐实践天国的梦。时代计划里趁着若悸动，深知这荣耀极重。